这个钱是我藏的，你看咱们结婚这么多年，我也没有给你买过礼物，我就感觉特别对不起你，这不是你快过生日了吗？我就想攒钱给你买个礼物，给你个惊喜，没想到就被你发现了。 这样吧，老婆，这些钱你顶拿着，你喜欢什么，你自己去买点吧。老公，这钱是你给我买礼物的钱呀。<笑>我不要。拿着吧。那个，以后你的工资卡我也不要了，留给你。<笑>你说的也对。 应该有点自己的私人空间了，我不应该把你的钱都给没收了，拿着吧。我不要，我这才攒了没几个月的钱，我感觉没礼物不够。那以后你的工资卡我也不要了，我再给你点。老婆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